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商贸普通话趣谈。毕老师啊，有没有试过排队的时候被人打尖吗？当然了，普通话打尖一词自古有之，指的是旅途中休息吃东西。在古装片中有时会看见这样的场景，肩膀搭着毛巾的店小二问刚进门的客人：客官，您打尖还是住宿？现在这个词已经不用了。粤语的打尖，港台人士说普通话时爱用插队。其实插队这个词在内地有两个意思，除了表示插进队伍当中之外，还指文化大革命的时候，城市中的知识青年不能找工作，必须到农村去接受贫苦农民的再教育。那么插队有两个意思，如果只说插队两个字，人家不明白你说的是哪一个怎么办呢？其实在北方，好多人不用插队表示插进队伍当中，我就一次也没说过。那说什么呢？说加塞儿，顾名思义就是加进去塞进去的意思。加塞儿这个词一定要儿化，发得准不容易，如果发音不准人家听不懂，说插队也行。我们说话的目的就是为了沟通嘛。嗯，如果下次再被我见到有人打尖，我都要试下同他讲别加塞儿。下集见。再见。